轻的轻音乐。卷卡带费玉清的轻音乐，今天为您邀请到的特别来宾是在内地发展十分成功的小天王苏有朋。那时候还有许久未在台湾发片的苏有朋，对，那时候今天将与观众一起分享出道多年来的心情点滴及多首脍炙人口的经典歌曲。对啊，红极一时那时候。飞向我，哎呀，对，讲的真的是歌坛的历史。对，欢迎收看费玉清的轻音乐。今天的特别来宾为您请到了苏有朋，最近他出新专辑唱片了，我们先听他带来这首歌曲《你快不快乐》，欢迎苏有朋的演唱。想知道你快不快乐，有没有遇见更懂你的人。呜耶，闭上眼，风在吹，又是这个季节。偶然经过那条街，熟悉的气味令人怀念，也许只有我的心比当时老一点。错过的从前，能不能回头说抱歉。这么些年我一直还记得那些欠你的誓言。我只想知道你快不快乐，有没有遇见更懂你的人。哦耶，阳光下好想念你微笑的眼神。选好旅行的地点，才想起那是你的心愿。不知不觉，我始终把你的话放在我心里面。错过的从前，我好想对你说抱歉。爱过的人还住在记忆中，一直没有说再见。我只想知道你快不快乐，有没有遇见更懂你的人。哦耶，阳光下好想念你微笑的眼神。爱恨都已不在，我只是不能不关心你，我只是想听你的声音。Beautiful moment, a beautiful scene, a beautiful time过的从前，我好想对你说抱歉。爱过的人还住在记忆中，一直没有说再见。我只想知道你快不快乐，有没有遇见更懂你的人。哦耶，闭上眼，风在吹，我只想知道你快不快乐，有没有遇见更懂你的人。哦耶，阳光下好想念你微笑的眼神。
哎，欢迎苏有朋，哎，大哥你好，你好，你好，哇，欢迎欢迎，我们节目啊，播到现在你是头一回来呢，对对对对对。说到这个苏有朋，这个算是一个长跑型的艺人啊，因为出道很早啊，那么在学生时代就很走红的一个小虎队。那么放眼现在一看，你看，哎呦，这里面十几年了，这里面的千里马原来在你身上。没有没有，大家都还在跑了，其实努力的跑，有的跑向幕后啦。哦、像吴琼自己现在也有制作公司，哎呦，然后还开餐厅开到北京去。怪怪，对对对，他捞的比较广。哎呀，可见他是挺低调的，在做做别的活动啊。对对对。那在荧幕上来讲，我们常常看到你这个，在尤其是 KTV 里，看见你不断的这个新唱片，到目前为止还在出啊。对对对，刚出了新专辑，就是、啊、坚持下来。太好了，这个新专辑上面这个还是维持这个歌手这个最初的这种色彩啊。嗯、那么戏剧我们也看过你演了很多啊，嗯、到各方面一直到现在都觉得是一个优质的一个演艺人员。哪里哪里、嗯？不过我觉得其实出道比较久要比平常更努力吧，因为可能已经不像以前是新人啊，就是大家会包容你啊什么的。是是。所以包括、哎、对啊，所以在演戏上面还唱歌上面，其实要哇，我觉得要付出更多。哇，你讲的这番话那真的是。很多这个完全是因为看了你呢，那跑在前面一定要在后面更努力，让我们更刮目相看。已经这么红了哈，还这个言语中还带的就是还不断的还要进步才行啊。哎，这个念头很棒，真的是这样子啊。那、嗯、真可惜，真可惜。说到这个要出这个新的专辑唱片了，那么自己也出了，这张是第几张？哇，这一张哦，如果连小五队算起来，快三十张哎，快三十，二十好几。二十来张了哈，嗯、乖乖，那还蛮可怕的。这个曾经当然是在这个学生群里面寻找到了，被星探发现。那么之前来讲的话，当然对音乐也要有兴趣啊。对对，有没有哪些从小就超爱音乐？哎，哪些音乐是对你来讲以前曾经有很深的影响，或是哪些艺人中外的歌手？其实很有趣，你知道我小时候买的第一卷卡带是汤兰花的。哎呦，在夜市买的正版卡带。哎呀，汤阿姨听到很开心。对对对对对，他那时候好像有翻唱一首英文歌吧？哦、uh-huh. ，那个 Stevie Wonder 有一首那个 I just called to say I love you。哎呦，那真的你真的注意了，您这样讲我听过他很多歌，都什么一代佳人的这些复兴的人。可是他真的有那首歌，他的国语词我不太记得了。啊、uh-huh.。一开始先听，对对对，我就觉得很好听。然后后来我就叫我妈妈听这歌，我妈说：“哎，这不是那个谁的歌吗？”对呀、啊，是个西洋歌翻译的。对对对对对、哦，这个歌你印象倒蛮深的，印象很深。这是我买的第一个卡带嘛。然后后来小学的时候，还有我那个六年级的时候啊，是是，那时候还有金瑞瑶啊。哦，对，那时候我要送一个女同学那个毕业礼物，然后她很喜欢金瑞瑶，我就买了一个金瑞瑶。飞向你，对啊，红极一时那时候。飞向我，哎呀，对对 对, 对，讲的真的是歌坛的历史。对，那时候原来你这么小啊，我那时候才国小，很小、哎。然后后来到国中以后，就有还有喜欢其他的偶像，啊、像那时候还喜欢中森明菜。哦，中森明菜。对，那时候其实还没有加入小虎队，可是自己因为从小就很喜欢唱歌，然后就学中森明菜，抖音都很夸张啊，有没有？哎、对对对，啊啊啊，那种有扮演歌式的那一种是是是，所以我那时候抖音是跟中森明菜学的。很奇妙啊，哎呀，所以偶像的启蒙，可以说你这个其实音乐来讲也是可以说他取的也蛮多的哈。什么音乐？从小也就也有学琴啊，然后参加合唱团、嗯，就一直很喜欢音乐。那时候本来国中毕业还觉得想要去念艺术学校，就去学琴啊，或者学音乐之类的。是是，哎呀，所以这些音乐都是自己曾经啊在伴随着成长中记忆深刻的。对，那不这个父母有没有音乐的细胞？他们也喜欢。父母啊。差一点吧、啊，他可能把最好的精华都给我，自己没有留下来。这样子，是是是，家里好像你是这个最大的是吧？我是老大，啊、上面还下面还有一个，还有一个弟弟，还有一个弟弟，就两个男的，两个男的。嗨呀，那是看到哥哥这个。这个怎么讲？这个条件这么好，家里有这个这种细胞哈。弟弟有没有兴趣在这个工作里有点发展？完全没有，哎，完全没有啊。没有，刚好相反，完全没有。还真的一点兴趣都没有，而且跟我长得不像。哎呀，那种高头大马那种，哎，高头大马，然后对啊，就黑黑肥肥的那种，完全欧巴欧巴，两种 style， 两种 style。哎，是我刚刚看到你给了我一张你最新的专辑唱片了。啊，旁边还附赠了一本，一个像是一個对啊，这是专辑叫《以前以后》嘛，然后就是原价买 CD 来送写真集。哇，那这个本钱可开的大了，开的很大。这个写真集是去年暑假在希腊拍的，希腊拍的，好贵，就是整个大队拉到欧洲去。哎呦，我看到你们的风景，就是好像不是在附近的邻近的国家。对，不像有些在菲律宾啊，海边拍出。对啊，我看你那个里面怪怪那个风景啊，
那海滩的外滩的，反正就是那个风格不同，而在那拍心情就不一样。花了多少时间呢？花了一个多星期，一个多星期就写真集，还有两首歌的那个音乐录影带。哦，哎呀，这也就是这个你们听歌的时候还可以得到这一本，这个可以说是感觉，我刚刚翻了两三页，就感觉里面不像今天是穿着，有的时候因为在那个阳光海岸的地方啊，就是想解放是吧？哎，还可以看到一些苏有朋的一些啊，这个有好像有上半身这个啊。对，那时候有练了，为了写真集总不能丢脸吧？哎，对，所以就健身一下，看得出来雕塑了一下啊，对，不错，线条的非常好啊。对啊，对啊，对，那时候还蛮努力的，是因为很有压力，总不能就是那个游泳圈给人家看。是是是，所以这张专辑上面啊，大家一定要去买，而且旁边呢还有这附赠的这一本，可以感觉到成熟一点的苏有朋，哎，不错不错不错。那么聊到新专辑啊，这个歌手有的时候都不能在那儿，就是说闲的让这个制作人去烦恼，有的时候都要参与。对啊，对啊。那这张专辑，这个自己有没有在里面加入一点自己的 idea 跟概念？其实这张专辑呢，对我来讲，我觉得期望是特别深的吧，因为一个是怎么讲？我觉得像现在要对我来讲，要挪一个完整的档期，就包括制作唱片，还有连完整的宣传期，其实是比较不容易的。所以其实过程里面一直蛮自己努力去争取的。第二个也很想透过音乐去说一些自己想说的话吧，因为其实平常拍戏，那怎么演来演去，你都要去变成那个角色，都不是自己。是是是。对，所以这张专辑里面呢，有啊，就是争取到那个伟松，师兄伟松老师来做制作人啊。然后还其实有很多歌词讲的是自己的心情，一些对生活啊，或是一些生命的看法，或甚至是爱情的看法这样。哎，怎么听你这样讲，真的，这个以前我们心中跟眼里看到的那个苏有朋的学生时代的偶像，现在不知不觉从他言谈中就发现，哎，越来越一个小男人的感觉，长大了。谢谢谢谢谢谢。而且观众朋友会看他现在跟以前其实还是 baby face 哎，但是感觉身体各方面比较厚一点嘛，这个锻炼的这个，所以你们买这个专辑上面在听的时候，刚才讲了还是本钱花了很多，里面还有整本的一张这个在希腊拍的一张类似像写真集一样一种的心情的故事啊，哎，所以这张真是非常的丰富，有看的有听的，哎，接下来我们就迫不及待了，马上要介绍一首你这个最新的歌要推荐。好啊好啊，介绍一首专辑里面收录那个《情定爱琴海》的片尾曲，叫做《你是我的一滴泪》。你是我的一滴泪，我们来听听看他最新的专辑唱片中这首歌《你是我的一滴泪》，苏有朋的歌声。琴键上的手，你弹指的美，该忘了才对。寂寞是鬼，要的往事支离破碎。琴在我心里，再多聊一回，你别急着飞。你是我的一滴泪。我们是那么对的一对，幸福是万分之一的机会，爱情却这个样子被我浪费。你是我的一滴泪，像爱琴海的那种眼泪，未来的日子随便无所谓，我只要记住你的美，比什么我爱过了谁，也为一个名字崩溃。琴键上的手，你弹指的美，该忘了才对。寂寞是鬼，要的往事支
离破碎，请在我心里再多聊一回，你别急着飞。你是我的一滴泪，我们是那么对的一对，幸福是万分之一的机会，爱情却这个样子被我浪费。你是我的一滴泪，像爱琴海的那种眼泪，未来的日子随便无所谓，我只要记住你的美，比什么都要珍贵。你是我的一滴泪，像爱琴海的那种眼泪，未来的日子随便无所谓，我只要多爱你一回，但命运却不给。大家比较不知道，就是我在六七年前吧，我还跟萧蔷有过姐弟恋呢。哎呦，演一个是姐弟恋的失恋，哎呦，也会有接吻啊，就是嘴对嘴也是会有，可是比较不会有床戏吧，就通常就是两个人卧倒，然后帘子一放就差不多啊，用就知道在干嘛啊，摆一双鞋子在那边之类的，这样，然后咯咯咯，然后放浪景，天亮了就知道，就代表下段节目中，小天王苏有朋将与你分享更多有趣的拍戏经验。费玉清的轻音乐。会想起昨天你写的日记，明天你是否还惦记曾经最爱哭的你？老师们都已想不起，猜不出问题的你，我也是偶然翻相片才想起同桌的你。谁去了多愁善感的你？谁看了你的日记？谁把你的长发盘起？谁给你做的嫁衣？你从前总是很小心，问我借半块橡皮，你也曾无意中说起喜欢和我在一起。那时候天总是很蓝，日子总过得太慢，你总说毕业遥遥无期，转眼就各奔东西。谁遇到多愁善感的你？谁安慰爱哭的你？谁看了我给你写的信？谁把它丢在风里？将有我的妻，我也会给她看相片，给她讲同桌的你。谁去了多愁善感的你？谁看了你的日记？谁把你的长发盘起？谁给你做的嫁衣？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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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同桌的你、啊，同桌的你，哎，这个歌好像哪听过，好像是，这是翻唱，这在大陆是一个家喻户晓的歌，很红很红。他讲的其实就是那种怀念自己学生时代坐在隔壁桌的女生。但是你的节奏好像又稍微，对，我把它翻啊，对，把它变成有点摇滚。本来是一个吉他清唱很民歌式的东西，是是是，有点民歌风味的，还蛮好听的，还蛮好听的，我觉得蛮好听的，真的真的。说到这个歌唱啊，是苏有朋这个一直到现在都还有新专辑跟大家接触，啊、心头的一块肉。那么你的戏剧啊。我们观众朋友这个常常也常常都在这个观赏，有的时候、啊、以前的一些好戏啊，常常还有重播的现象、啊。对，常常在重播。那自己回味一下吧，自己看到以前的戏，会不会有一点觉得，如果再来会更好？会不会这样？当然也会啊，也会这样。对对对，就像前几天因为喉咙不舒服嘛，去看病啊，然后才刚挂完号，一看那上面那个电视又在播《还珠儿》，哎呀，硬生生的病就好了一半。自己还会注意是吧？哎，对对对对对，看看以前的演技、啊。其实当然以前了、啊，因为怎么讲，一开始拍戏，第一部戏是《还珠格格》嘛，是那时候其实完全没有受过任何戏剧的训练，嗯、就是相较于比方说我们戏里面还有周杰啊、赵薇啊什么，他们虽然那时候可能也是新人，哦、对对，可他们至少都是学校里面受过科班表演训练。那你就从零开始？对，完全是从零开始。哇！所以一开始就是不管自己有自己的戏没自己的戏，都要去看看别人怎么演，然后从借由模仿啊什么东西开始慢慢的学。所以现在回来看以前的东西，当然还是会蛮生涩的啊、哦。可是我觉得那也是一个怎么讲，也是一个记录吧。就是你现在可能要我演那种，就是演当年的五阿哥，你可能也表现不出那个青涩的感觉，就是那种小朋友的感觉，因为自己也长大了。哎，大概这个成长，有的时候，自己会体会到，可能比以前更洗练啊。但是我们觉得你第一部我们就很惊讶，我们说我们在看说，哎，奇妙，头怎么那么大？他第一次接戏怎么就好像挺有把握的呢？有的戏啊，那种有的时候会不会该那种泪水要崩溃的时候会？好不好培养这种？嗯，不一定、啊、要看情况。就有些戏，像从头背到尾啊，那种就真的没有办法每一场每一天都哭，哭很累，啊、很累。对，对，因为我平常生活里面又很不爱哭，对、啊，所以那就很辛苦。就是、有时候也会很佩服跟自己演戏的女孩子。其实像心如啊，心如第一部那个戏。就是大的戏也就算是还珠吧，还珠，对，还珠那时候开始来，因为他演那个角色又是一个很爱说大道理的、爱哭的女人，那紫薇，对啊，他一开始其实也没有办法，可是真的到戏杀青，他就真的变成超实力的，就是说来就来说感情就感情，哇，这就很佩服女孩子锻炼出来的。可是像这种戏拍完以后，我从此都不相信女人的眼泪，就有点来得太容易了，到最后有点怀疑跟麻痹了。对啊，哎，这是真的，真的假的、啊？是是，说到这个这么多的这个搭档啊，聊来看又跟哪一些这个女明星？我们知道林心如常常碰到，心如啦，以前也跟赵薇有啊，赵薇。还有很多啊，贾静雯啊，贾静雯，对对，像最近还有跟蔡琳啊，就是韩国的蔡琳。其实可能大家比较不知道，就是我在，六七年前吧，我还跟萧蔷有过姐弟恋呢。哎呦，演一个姐弟恋的失恋。哎呦，对，那时候他其实是前辈啊，对我来讲，就是其实我那时候完全不太会演戏。哎呦，然后就看到他其实也会，就是会紧张这样子。对，他那时候是非常。就是当红的玉女这样，这个但是这个古装戏跟时装剧，这个可能有一点那种差别，就是古装好像没有什么打 kiss 的戏啊，时装比较有可能碰到。如果有一些亲热是怎么样个表达？我也好久没看过。古装还是会 kiss 啦，还是会，不过是比较还也会有接吻啊，就是嘴对嘴也是会有，可是比较不会有床戏吧？就通常就是两个人卧倒，然后帘子一放就差不多啊，用就知道在干嘛啊，摆一双鞋子在那边之类的这样，然后咕咕咕。然后放浪景天亮了就知道了，就代表大功告成，对对对，比较快、真的好久没看戏了，以前我们的更早了、比这手法还要那个，那以前怎么都是 一盆花、啊、就是水在浇刷刷刷刷刷也是，然后镜头再带到这个月光下，哎呦，这个叫做蚊帐放下来了，前面摆了一对鞋子，就大概也是这样子了哈。现在可是关浇花什么事？我比较好奇，就好像代表这花朵被这个风雨的摧残了，好像第二天到第二天，小哥 ，La lady change be a woman， 从 lady change 变成魔女，变女人了。费玉清的轻音乐马上回来，费玉清的轻音乐。
过了这么多这个情感的戏哈、还有这么多的内心戏，或是错综复杂的爱情的那种纠结在里面，在反而这个像你刚刚讲的，有的时候像戏剧演多了，反而觉得对人的眼泪哈打个问号哈那自己的情感方面会不会也比较麻痹一点？当然背景来讲，我们又是演艺人员，会不会说演艺人员来讲这个不太容易被一种情感去拴住，会喜欢自由自在，会不会这样？我觉得这还是见仁见智，看每个人状况不一样。对我来讲，我是蛮喜欢自由的人，所以即使谈恋爱，我觉得我也会不喜欢，就是好像被人家很黏啊，每天就拴住。不喜欢那种啊，就是常常要去报道啊，或者是说被有点限制住的感觉哈、对啊，来无影去无踪，这个还是会有。而且有时候，比方说像最近拍一个那个《情天爱情海》嘛，因为它里面都是就剧情都很苦情，真的有时候拍的时候，你就觉得我用尽全。真的就是全身心的精力在谈一场苦恋，有时候一撒娇就觉得 OK， 我暂时可以不要再谈恋爱，很可怕。有时候也会这样子，因为有时候戏剧里面的那个剧情，它会比真实人生还要更夸张，或是更复杂，才会吸引人嘛。所以当你去投入那个戏的时候，其实你等于是经历了一场叫波涛汹涌的爱情，就很累。而且演艺人员我发现，有时候问到这个，除了演艺工作以外，一问到真正人生，你说会不会有什么规划，将来自己计划？几岁的时候可能会觉得喜欢走入家庭，是是是。但是这个问题好像很多人呢、都觉得自己都不知道就没有什么规划。这个是没有办法预设的吧？我觉得。而且艺人好像对这种像你讲的很固定的模式的东西，都是会有一点抗拒啊。对，因为演艺圈，我觉得他毕竟不是像一般的上班族，就他每天其实因为很新鲜啊，变化很多啊，所以你一下子要变成那种很四平八稳的生活，一般会过不惯。对对对，这个你讲这也对对，对不对？不喜欢那四平八稳的时候。对啊，所以这个很妙了哈。演艺人员到了最后，很多这个很愉快的走向，继续一个单身的生活啊，这是很妙。像你这样，我也是。有的人觉得好像是什么适婚年龄到了，父母的朋友一大堆，他们都在那边，好像觉得幸福的全员就是非要走向家庭。我觉得那倒未必，其实我真的觉得未必耶，真的就是。是我觉得这辈子你们遇到对的那个人是比较重要，就是大家互相都能够配合，然后你知道吧，就是那个完全很合的那个人，找不找到比较重要。与其你为了一个年龄到随便找一个滥竽充数，然后婚姻不美满，有意义吗？哎呀，你蛮有见解的嘛，真的啊、小伙子。因为我没有，因为蛮有概念的、啊。没有，我也到差不多到适婚年龄，因为我的同学很多最近都在结婚，哎呦，都接到红帖子。对对对对对。哎，所以我有时候都会去问他们啊。那演艺人员呢？跟一般人的工作啊，这个是不太一样的性质啊。有的时候我们这个演多了看多了，当然有的时候自然会有一种现象，比如说晚婚呢、或者是觉得一个人生活很好。你呢会不会有一些这种看法？你对这个假如说走向家庭来讲啊，尤其演艺人员大家都不太情愿啊，总觉得活在掌声中，还有眼前的工作这么的丰富，这么多挑战，是我们觉得个人的这种寻找伴侣好像不是那么当务之急啊。这个我觉得不管是不是演艺人员还是随缘吧，就是什么时候缘分会来、你看缘分。对，第二个我是觉得像你讲说走入家庭啊，是我觉得能不能找到对的那个人比较重要了，倒也不见得非要一定要急着要结婚这样。找到对的人才重要。对对对对对。对，有的时候这个人跟人喜欢呢、一见钟情那是一两年的火花啊。对，那很容易，可是接下来大家要怎么样走下去，那比较难。比较难啊。是啊。是是是，你个人会不会有什么样的这个？我觉得你看你这个感觉哈，人模人样，会不会有洁癖？洁癖，我啊，对自己当然会是喜欢干干净，对对方来讲的话，他当然不能脏啦。啊，谁喜欢脏的人啊？当然是这是人的啦。啊，这个是像我就会有点洁癖，会有洁癖啊，是糟糕。这个你会对对方会有要求，相对的也会要求，就是这个是奇妙了。但我觉得这个可能也会吧。就女孩子不要不洗头啊，为什么？这大家谁都不能忍受啊！我们为什么要讨论这个？为什么？怎么回事？我就是想探讨一下我们苏有朋这个大概是喜欢的哪一型的啊？你会喜欢善解人意的，应该是这样啊。刚刚听你觉得是精神层面的更重要，互相能够配合吧？啊，其实这个应该是互相。这个不过我觉得你是很多这个少女们心中的偶像啊，有没有什么歌迷让你觉得留下，也请教一下什么很深刻的印象的？其实常常也会有啊，
就大家因为平常可能见面机会不是很多吧，有时候碰到的时候就会比较热情。像今天才刚去新竹做签唱会啊，有一个妈妈，她带着女儿来，女儿还蛮大的，然后看到我，那妈妈就直接热情的不行，就说她还说要亲一下这样，当女儿的面，然后大家就觉得哎，哦，就热情。啊，就情不自禁，然后他就被拉下去了。啊，没有，没有，这个是有可能的。不过也有一些，我也常听一些同行，就是歌手们也是，有的父母还带了他女儿，也是亭亭玉立。哎，你就是我梦想中的将来的女婿，我这是我女儿，就毛遂自荐啊。女儿很乖的，你们可以交个朋友，这种常常也会碰到。哎，我也会碰到，以前也碰到。就把他女儿就推荐给我，说哇、哦，这个女儿多乖啊，秀外慧中啊，这样那怎么办？当然也是就把他拉上去。当然，他们是一个箭步上前，讲话很坦白，但是人跟人之间，我是自己觉得演艺人员哈、啊，我们也是一样，也是不是这么全美啊啊，真的到一些丢盔卸甲的时候，我们也有很多毛病啊。啊，这不是像他们想的啦啊，看到这个永远是西装笔挺的，其实不尽然啊。生活里有没有一些自己觉得所谓的一些这个，如果将来有家庭的时候，需要对方能容忍的地方？就我没睡饱的时候，刚起床的时候，千万不要来烦我，有点脾气啊，就还没脑袋还没开始转的时候啊，就一下就叽喳讲事情，就会转不过来，就会觉得、哦、啊爆炸的。哦，那个时候千万不要来烦的。对，但是跟我也有点像，我起床要喝一两杯浓茶。哦，发发呆，好像完全还没醒过来，就慢慢才会，好像才会充氧，然后脑袋会开始转，马上叫我们就是开始动脑筋啊，想一些做决定，会爆炸这样。哦，真的，这演艺人员的通病。是来，不过这个看了苏有朋，正是这个旭日东升刚开始，是一个男人刚开始最有味道的时候啊。尤其看你那个唱片附赠的那本书啊，哇，里面那个肌肉锻炼的各方面啊，感觉就是一个阳光的一个青年啊，这个对于结婚这个刚刚问题是问的早一点，提早这个为观众了解一下你的心态。其实婚姻的路，其实将来还是像你讲的，要对位，还要慢慢的看、啊。我觉得那个真的找到那个人比较重要了。是是是，尤其现在的眼前的手边的工作相当的蓬勃啊。2004年这个新的一年里面，今年的也除了这张唱片，还有别的戏剧的邀约吗？有啊，就是到唱片大概宣传到6月底吧，然后就要去拍新的戏，这次会有韩国导演、韩国的编剧。哦，哇，好棒啊！我觉得你是替大家深入去了解韩国的演艺圈，韩流如何形成，真的是任重道远啊，多彩多姿啊！这个一年这个期间，一个戏啊，我们常常看呢、啊，差不多在30几集就结束。那么真的在这个背后来讲，这个30几集的戏大概花多少时间？差不多30集的话，就差不多3个月吧；40集就差不多4个月、4个半月这样。嗯，怪怪，那这个里面啊、修修剪剪啊，这个之前就要作业好是吧？一上开始就是一拍完，然后他们就会，对，有时候就是一边拍完，他其实现场就会有剪接室啊，就会剪。我们常听到一些很不可思议，就是一边拍一边播这样子。哦，那个很可怕，太紧张了，那个很伤身体啊。啊，就24小时都不能睡啊。哇，那每天赶拍，因为有时候真的到晚上8点前要播，可能7点钟才刚拍完最后一个镜头送进去、哦。那真的是细胞死很多，所以我们看戏的人挺轻松的啊。其实这个演戏都是疯子，演艺人员站在锁得很紧的时候，那也是不得了的啊。不过您这个演技各方面呢，这个大家都受到肯定，尤其这个音乐方面啊，也是继续在出片，哇，那真的是面面俱到啊！音乐是我的最爱，最爱是吧？啊，这个人这个工作有兴趣的时候，那我想那种这种仔细的心情啊，可以从你这个专辑唱片里可以体会得到，这是很用心。哎，接着下来这个歌很奇妙了，跟这个心房有关系啊。对啊，心脏不太好，左心房的痛啊。对，左心房的痛，讲一个男人心痛的故事啊、哦，男人心痛的故事。对。哎，那么我们接下来就来欣赏这首歌曲，好吧？好，左心房的痛是吧？左心房的痛，一起来欣赏。耶、yeah。你问我好吗？这该怎么说？我感觉在心中被戳了一个洞，这久别重逢的借口
吹来昨日的风，让孤单没法动。时间多狠心，什么也没做，我看着旧相片在你左边的我。他不管爱情有多惊心动魄，说没有就没有。爱上你有多久，我记忆里头，我和你真快乐，忘了你要多久。这没有什么，全世界都寂寞，往事随风。爱了一切以后，我摸不透，但是左心房有一个洞，我想不到用我可怜的嘴说什么，我丢不掉那种深处规模的寂寞，跟着我在未来每分钟，在我写意中，时间多狠心，什么也没做。我看着旧相片在你左边的我，他不管爱情有多惊心动魄，说没有就没有。爱上你有多久，我记忆里头，我和你真快乐，忘了你要多久。这没有什么，全世界都寂寞，往事随风。爱了一切以后，我摸不透，但是左心房有一个洞，我想不到用我可怜的嘴说什么，我丢不掉那种深处规模的寂寞，跟着我在未来每分钟，在我写意中，我还是得走。广告之后将为您带来更多难以忘怀的经典好歌。费玉清的轻音乐。一人一首成名曲。王杰1987年发行首张个人专辑《一场游戏一场梦》，便一鸣惊人，轰动整个华语乐坛，创下当时300,000张的唱片销售量。1990年发表的《向太阳怒吼》与《为了爱梦一生》更是脍炙人口的热门歌曲，而他独特的嗓音也两度获得金曲奖男演唱人提名的青睐。王杰沧桑的情歌深深牵动着无数人的心。现在就让我们再次回味他的一场游戏一场梦。只是昨夜的一场游戏，
那只是一场又是一场梦，虽然你影子还出现我眼里，在我的歌声中早已没有你。那只是一场又是一场梦，不要把残缺的爱留在这里，在两个人的世界里不该有你。哦，为什么道别离又说什么在一起，如今虽然没有你，我还是我自己，说什么此情永不渝，说什么我爱你，如今依然没有你，我还是我自己。费玉清的精选曲，今天费玉清的精选曲将为您带来《故乡的女孩》，请慢慢欣赏。风从故乡来，云从故乡来，心中只有对你最关怀。清风惹人怜，白云逗人爱，他们都说你是温柔的女孩。你要把爱情为田园灌溉，美丽的花朵为了你更盛开。好女孩，请你接受我的情，接受我的爱，对你的关怀。风从故乡来，云从故乡来，请你快到我的身边来。一颗游子心，无限的期待，期待早日见到你温柔的女孩。乡来，云从故乡来，心中只有对你最关怀。清风惹人怜，白云逗人爱，他们都说你是温柔的女孩。你要把爱情为田园灌溉，美丽的花朵你更盛开。好女孩，请你接受我的情，接受我的爱，对你的关怀。风从故乡来，云从故乡来，请你快到我的身边来。一颗游子心，无限的期待，期待早日见到你温柔的女孩。费玉清的轻音乐，值得一听再听的好歌。